当你还在使用老款剥线钳的时候呢，绿林的第3代全自动剥线钳已经上线，整个钳口不管是上下，由以前的塑料全部升级为了合金材质，使用更加持久。新增了钳口压力深度的调节按钮，针对不同的线缆都可以轻松应对。不管是5类、6类、7类的网线，剥线很轻松，是不会伤到线芯的。像这种综合线皮不好剥，使用这把钳子就可以轻松搞定。电工用的电线、软线、硬线剥线比较丝滑，真心的好用。这里还设计有一个卡尺，保证每次剥线的长度是一致的。另外还增加了几个新的功能，这里可以剪线，这里可以压各种线的端子，同时这个地方呢可以针对有些双股线进行分线的操作，当然也少不了绕线的功能。一把钳子可以搞定所有的工作需求。给大家申请的福利，有喜欢的老铁左下角可以备上一把。